我来拍我自己。我会拍怎样的封面大片？我以前爱捣鼓电脑，现在喜欢爱捣鼓相机。我觉得这东西在我个人来说是不可或缺的，它会占用我非常多的精力，但是它会给我很多的快乐，并不是说真的是为了成片有多么的完美，就真的是这个过程会让我产生快乐。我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爱好，我平时会有很多时间都不知道该干什么。挺喜欢那个艾伦夏勒的作品的，他是比较偏黑白人文的那种类型。其实我现在也会比较喜欢拍这种故事了，还是从看到的风景开始，把这些风景记录下来是最基础的。我来拍我自己。我会拍怎样的封面大片？我比较喜欢往内收的照片，全景，不要特写。你真难到我了，我自己都不会摆动作了。可能我如果掌机的话，我需要一个很会自己摆拍的模特，我来负责按快门就行。就是你说的那种极致，也是我自己性格了。我跟以前做题一样，真的如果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写出这个步骤，我会很难受。我搞相机也好，我要是搞不懂他这曝光为什么可以达到这么完美的效果，我也会很难受。我一定得去问一个为什么，然后那些为什么在我心里面有一个大概的逻辑之后，我才会很舒服的进行下去。我之前刷到过一个电影是《白日梦想家》，他们里面的境界我是达不到的。他们里面看到一个风景，说的是我不想用相机来打扰这个风景出现在我眼前，我想去享受它。我现在的境界可能还是想记录下来，回去之后慢慢享受。但是我能理解他们那种心情，当你看到一个很特别的风景的时候，你真的会忘掉所有之前设想好的东西。我感觉跟听音乐是一个道理。比如说在学生时代10年前一直循环听一首歌的时候，你在10年后再去听，你就会回想起那段时间的心境。我觉得拍照片也是，你10年前按下的快门，在10年后再去回看那一次，你就会想起按快门那瞬间你心里面在想些什么，那种回忆感会更加浓烈一点。但是我也会发现每部戏结束之后会带一些角色的影子在自己身上，就是性格上可能也会有一些变化。理性只有在开机之后，大家才会回归感性，因为剧组人很多，部门很多，必须有一个非常严谨的逻辑去把所有人调动起来。而且在开机之前，我们也会跟导演、跟对手演员去讨论很多戏的逻辑的问题。其实那场戏很特别，那场戏是原本剧本里没有的，就是在一个非常理性的逻辑里边，我们跟导演商量之后，就发现其实有这么一场戏的话，观众在看这一场戏的时候，也会更加带入我当时的那种比较绝望的心情。而且下雨吧，也是那种氛围的东西，全都加在了这场戏里边，也会让大家觉得哦，原来慕容清音确实像大雨一样，心里也在下雨。没杀青之前，其实不太会有每天抽离这种步骤了，就是还是待在角色里会比较好，但是也没有大家想象那么夸张，就真的是收工之后都无法自拔那种程度。但是我也会发现每部戏结束之后会带一些角色的影子在自己身上，就是性格上可能也会有一些变化。